手拿大铁锤，脚穿大雨靴，袁连哥又来挖水晶了。每次袁连哥在河边都有意外收获，今天也不例外。袁连哥左手锤右手锤，捡好位置就开凿，挖不挖到东西先不说，这气势必须得到位。河边的土块里渗满了水渍，开凿的过程中意外的顺利。袁连哥用锤头大力的锤击着土块，轻松就砸出了一个大坑，用凿子轻轻扒拉开大块的土块，一抹绿油油的颜色便映入了眼帘。这种绿不同于古时一片欣欣向荣的绿，也不是你老公头顶充满爱意的绿，它是真真切切价值连城的绿水晶。袁连哥用凿子小心的敲击着绿水晶旁边的石块，确保石块能够顺利脱落，不会损坏到绿水晶。由于地处河边，土壤湿润，袁连哥凿击的过程实在是太顺利了，轻松就敲掉了好几块石头，这让袁连哥信心倍增。袁连哥提起锄头就是一阵猛砸，反正有土块做后盾，根本不用担心里面的宝贝受到波及。随着石块的掉落，袁连哥用手扒拉着碎石，把绿水晶下面的碎石扒拉干净后，又是一波生命之水攻击，努力的冲刷着水晶的每一个缝隙，周围的土块变得越来越松动。袁连哥用凿子一下就敲开好几个石块，这下绿水晶的周围就敞亮多了。袁连哥又拿起锤头给了他2下，土块终于放弃了抵抗，重重的掉落下来。袁连哥捧着这块土不拉几的绿水鬼，高兴的合不拢嘴，一直在哇哇叫赞叹绿水晶。相信当时猴子举起狮子的时候都没有现在的他兴奋。袁连哥拿着喷水壶对着绿水晶就是一顿猛喷，确保生命之水成功的灌溉到绿水晶的每一个表面。这颗绿水晶表面的结石虽然有些多，但袁连哥身经百战，即使打开手电也看不透绿水晶，只要上了抛光剂，一切都不在话下。袁连哥用手使劲扒拉着洞口，试图再发现几个品类相似的水晶，扒拉半天只弄了一手土。袁连哥只得悻悻离开，算了，让我们洗洗水晶，缓解下尴尬的气氛吧。这块绿水晶在清洗过后更加的耀眼。袁连哥用锄头敲掉了它底座的泥块，这颗水晶的形状像极了莲花台。不过袁连哥在敲击的过程中不小心碰到了它的边角，这可把袁连哥心疼坏了，直呼大意了没有赏。气愤的袁连哥只好再去寻找宝石，抚慰一下自己幼小的心灵。只见满地散落的各色的宝石，深深地吸引着袁连哥的目光。袁连哥在石块的底层发现了很多五彩斑斓的宝石，男人果然都是大猪蹄子，逐一把它们捡起来，用探照灯仔细观察着，发现这些宝石虽然体积小，但胜在成色不错，尤其是散落在地上的红宝石，这要是让郭麒麟看到了，还不得气得吃不下去饭。袁连哥收获了满手的宝石，用无根之水把它们淘洗干净，小手电从宝石身上划过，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镶嵌在石块里的水晶石也急需袁连哥的救助。袁连哥人狠话不多，直接拿着撬棍开干。由于这些宝石聚集的过于密集，凿击的过程中需要十分的小心，稍有不慎就会毁掉前面的辛苦所得。袁连哥收获了一枚圆滚的绿宝石，又是一波清澈的生命之水。袁连哥用撬棍再次拨动着底下的宝石，结果太过坚硬，撬棍竟然脱了手。袁连哥一怒之下弄了一下，又是一泡生命之水。袁连哥用撬棍插到水晶石旁边，虽然水晶石被撬开了，但却成了一块一块的了，这怎么不算是一种成功呢？气得袁连哥当即就不想挖水晶了，一凿子下去就把一个红宝石砸碎了。